BB 出世成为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一部分，为了他辛苦些都是小事啫。想多啲陪佢，想佢学得开心，认识呢个世界，睇住佢长大进步，嗰种开心，但又唔舍得，我谂只有父母先至明白。明白父母尽心尽力，就系卫视一百年嚟用心帮助 B B 学习同成长嘅动力。父母嘅满足，就系足以令你忘记所有付出。